从明年起，脚踏车骑士如果违反公路安全条例，面对的罚款将调高一倍。此外，在路上结队骑行的脚踏车骑士需遵守人数限制，在不同道路情况下可允许最多五人或十人。来看记者黄康伟的报道。交通部宣布接受活跃通勤咨询小组提成的所有建议。在新的规定下，脚踏车队在公路骑行时，每组限制在五辆脚踏车以内，这相等于一辆巴士车身的长度。如果道路只有一条车道，或是在巴士道运作时，脚踏车队应该单列行驶，最多五人。如果道路有两条或更多车道，骑士就可以并列骑行，最多十人。交通部高级政务部长徐方达指出，执法单位今年已向超过500人采取执法行动。对付这些害群之马，单靠教育是不够的，政府将采取更严厉的执法行动，将他们绳之以法，并把违例骑士的罚款从现在的75元增加到150元。政府也同意小组提出的两项指导准则，两组车队之间应该保持约30公尺的安全距离，而驾车人士在超越脚踏车骑士时，建中应该保持至少1.5公尺的距离。